就在今天，一笔天价账单直接拍在中国船东的桌上，美国给他起了一个名字，就叫港口服务费。好多人一听觉得没啥，不就是中美之间又多了一笔过路费吗？但今天大叔告诉你，你完全想错了，这根本不是一笔简单的费用，这是一场动了全球供应链基金的隐形战争。它的终极目标就是要卡住中国造船业的脖子。欢迎来到大叔带你看世界，这一期我们一起看一下中美港口服务费背后的真相。这个钱到底有多狠？我们先看一看这场贸易战的成本有多吓人。从2025年10月14号开始，只要是中国建造的、中国拥有的或者中国运营的船进美国的港口就必须要交钱，而且这钱分3、6、9等，针对性极强。最狠的一档就是针对中资船，每一单50美元，后来调整到46啊。但这不是一口价，它是每年都会涨的。到了2026年80美元，到了2027年110美元，到了2028年涨到140美元一单。我们算一笔账，我们来算一下这笔账。一艘10万吨的集装箱船，今年进一次美国港口就花了500万，没了。到了2028年，进一次就要花1400万美元，而且一条船一年最多收5次，这意味着到了2028年，一条船一年光给美国的买路钱就达到了7个亿，还是美元。这样的天价，那就是赤裸裸的精准打击船头税。看懂这个数字你就明白了，这根本不是服务费，这就是一条精心设计的技术壁垒，目的就是让中国的船来得起停不起。美国人出招了，那我们怎么办？不能等着挨打吧？我告诉大家不可能。就在同一天10月14号，中国对等反制来了，来得真快，来得真及时。它的名字叫什么呢？船舶特别港务费，针对谁美国拥有的、运营的、挂美国国旗的，甚至为美国造的船，只要来到中国照样收费。我们的收费标准是什么？每一吨400元人民币起，分阶段来收。2028年涨到1120元每吨人民币，同样一年最多收5次。其实两边的标准几乎一样。很多人说这个数据看起来没有美国高，但是你要看背后的逻辑。美国的收费是歧视性的，针对中国2个字的，中国的反制是对等的，你怎么打我，我怎么打回去。而且注意细节，我们的费用是分阶段逐步上涨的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我们手里掌握着方向盘，给老美留下了谈判和回旋的时间窗口。这是强硬的，也是有智慧的。记住这个点，你就懂什么叫斗而不破，大国博弈，出手要狠，但永远留有余地。这笔天价费用一落下来，整个地球的供应链就遭遇了一场8级地震一样。首先成本飙升，一艘万箱级的大船靠一次中国港口，成本可能增加到100万美元。这笔费用最终会去哪里？一定会层层转嫁，摊到每一个集装箱的费用上，最后就是美国的消费者为他们买的每一件中国商品付款。这就是典型的美国开枪，全球中弹。第二，航线太乱，船公司不是傻子，也不会坐着等死。
中远海运已经动了，启动船队优化，把20艘中国造的大船从美国线切下来，调到欧洲去，同时租韩国造的船来跑美国线。更有意思的是，有些中国货主甚至已经绕路了，把货卸到加拿大、墨西哥的港口，然后再用卡车、火车运到美国。这一搞，运输时间延长了，平均最少3到7天，效率下来了，成本又上去了。第三，资本市场最诚实的，中国的港口航运造船公司的股价消息一出普降3%到5%，为什么？市场预期港口能直接增加一笔收入呢？如中国的航运公司通过运力调整，反而可能提升自己在其他航线的份额。所以这个博弈没有赢家，只有谁输的更多，谁更能扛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美国为什么要冒着天下大不韪打这个一场出香前？我们从4个维度把它拨开来看清楚。第一，披着法律外衣的制裁，美国打的旗号是什么？所谓的301调查，它不是说贸易战，它是说为了公平，但本质它就是一个单边主义、歧视性的变相的制裁，是想用这种看似合法的手段打击中国。第二，经济维度追击中国造船业，这才是核心的目的。我给大家报个数，截至2024年底，全球新船订单的74%都在中国手里，集装箱船更恐怖的超过90%，这是什么概念呢？全球的船未来大部分都在中国造，美国这个彻底坐不住了，他发现在制造业这座高峰上，造船业他已经爬不上来了，怎么办？他就想办法从半山腰给我们拎石头，增加我们船的运营成本，让全世界的船东都觉得买中国的船未来有风险，有额外的成本，从而迫使他们减少购买中国的船舶，阻止中国垄断全球订单。第三，产业安全维度争取供应链命脉。美国怕什么？他怕一旦未来有什么地缘冲突，全球超过1/3的航运运力掌握在中国手里，从那物流上就会被卡脖子。所以他这笔港口费表面是钱，实际是供应链安全防范的策略。他是要在美国港口这个关键节点上面扎到自己的门阀。第四，地缘博弈维度，这是第一枪，后面还有联盟。各位，这次港口费只是第一枪，美国真正的后手是正在尝试联合欧盟、日本这些盟友推动建立一个所谓的公平造船联盟，通过共享技术、统一税制，建立新的进口壁垒，想把中国彻底排出高端造船市场。这意味着继芯片联盟之后，美国正在海事领域打造第2个全球性的对华围剿体系，这是一场产业战争的延续。所以一句话总结，美国这次不是在收钱，它是在插中国航运的脖子，这不是经济行为，而是产业战争的延续。那未来会怎么样？这场博弈会失控吗？中国的反制措施分阶段上涨，本身就是一种威胁和谈判的艺术。我们已经提议11月在新加坡举行海事会谈，这说明我们依然希望通过对话解决问题。但毫无疑问，港口费已经继关税之后的新关税。全球航运地图，造船的订单流向物流的模式将重启重构，因此重构未来谁掌握绿色的，谁能拥有全球运力调配能力，
谁就能在新一轮的洗牌中活下来，甚至胜出。但是这场博弈，这场巨大的博弈之外，我们能看到这些连文具都没有的中小外贸企业，他们的货因为航线变更，成本暴涨，利润被一点点蚕食殆尽，他们的订单因为运输延误面临着违约的风险，才是这场没有硝烟的战争里面最真实最容易被忽略的伤亡报告。这里面中国的很多人都是做 OEM 的，对中国来说，不管是贸易公司还是那个工厂都影响不大的，根据我对贸易的了解所以朋友们，下次当你看到广口费这3个字，或者你听到新闻里说海运降价了，又降价了，你要看到不是一笔简单的费用，而是大国博弈的棋盘。你要理解，不再是船东的成本，而是我们每一个人未来钱包的走势。因为全球供应链的根基已经动摇了，世界贸易的版图正在我们眼前悄然改变。大叔带你看世界，点赞收藏，有你的支持，下期一定更精彩。